真似できないよこのスワッグ俺たちにしかないスワッグ我在时长，怎么不停啊？挑战一下，让我把，还不停啊？是不是说明我要一直都很幸运？是要按的吗？对，是要按的。我的都按烂了，都不停。那个前面给我劈上方向盘啊！这怎么堵出来？哔哔哔哔！一脚油门。宝宝们，今天妈妈要去干一件大事，你们猜是什么？这不是三生日马上就到了吗？她吩咐我给你们去定制一些礼物，等一下你们看了肯定喜欢。我先赶紧敷下这个面膜就要出门了，昨天晚上熬夜熬的猛，脸一整个暗沉的不得了，就像睡觉被人打过一样。用这个毛戈平鱼子酱面膜急救一下刚刚好，这个质地很像希腊酸奶，上脸以后冰冰凉凉的，感觉整个人都镇定下来了，清水冲洗干净，现在就是有一种从来没有熬过夜精神状态很稳定的美，可以美美的出门了。就是这里啦，三叔让我给你们定制 MM 豆的巧克力，还有他给你们准备的帆布包，是吧？很像黄色吧。来选一下定制的图案，就这样吧，我们的已经在这里制作了，马上就要出来了，完成了，好看，选一下盒子，你们选了这个挂包上面，走在路上边吃边玩，正好我吃掉了，还在这偷吃，掉地上了我来吃，锵锵，就是这样，我隔壁的小姐姐都已经羡慕哭了，送给你们好吧，这样子随机抽五个幸运小宝贝，没抽到也不要伤心，下次还有机会。